8月4号下午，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火箭军部队对台岛东部外海预定海域实施多区域、多型号长导火力突击，导弹全部精准命中目标。 在抵达射击地域后，分队迅速完成火箭弹装填、射击珠圆装订等实弹射击准备。随着指挥员下达口令，多枚炮弹扑向目标海域，精准命中目标。